九月初的时候，香港呢接连受到了苏拉还有海葵台风的影响，好多地方都受灾淹水。那么大水还涌进了地铁站，许多居民呢受灾严重。但是呢，露宿街头的街友他们处境是更加困难了，所有的家当呢都被风雨给浸湿，甚至损坏。这个时候，长期投入街友关怀的慈济志工立刻展开了救助。今天早安慈济情的单元现场连线。邀请到慈济香港分会的副执行长吴万里师兄，要跟大家分享这段经过。首先呢，要跟师兄问好，师兄早安。国庆师兄早，还有全球慈济家人们，大家好。是的，首先要先请教师兄的是哦，最近几天还有这个小犬台风侵袭香港，虽然说它消散，但是对香港带来影响是什么呢？其实昨天下午呢，已经全部风球都没有了。今天呢，大家都正常上班，过去两天的影响就是很多大树哦倒下来，还有一个水野，啊，还有呢，在前天呢，在一个有八号风球变为九号风球的时候，只是十五分钟之间的时间，有很多香港的居民呢，在街头呢，楼下这里赶不到了坐这个交通工具回家，所以有点狼狈。对啊，说到香港这一两个月真的台风蛮多的。那我们前面有提到，上个月就有两个台风影响到居民，那甚至这个街友，那街友受灾的情形又是如何呢？是在九月一号的香港的四季大雨的时候啊，我们受到一个需要帮助的一个街友啊，他是石雄，大家可以看到这个画面里面哦，绑着一个绷带就是他。他因为一个风灾而受伤，因为一个台风哦的影响啊，一个太阳能板哦掉下来，地面有石滑了，所以呢不小心他呢有滑倒两次，那左边的手杖呢都骨折了，所以我们真的很不舍了。还有呢，他们呢在这个一般我们的台风还有呢暴雨，我们都鼓励他呢离开。或者是进去像政府呢给他一个避风中心去暂住的，但但所有的跟他劝他呢都拒绝了，他已经为什么啊？他觉得他是现在自己的家当啊，就是他的全部了，比自己的生命更重要。所以每一次这个风球过后了，他呢自己跟那个家当全部都湿透了，真的很不舍他们。对，那看他身上穿的衣服也好少啊，那现在家当都没了，衣服棉被都湿了，我们接下来有什么样的关怀行动呢？是因为第一时间呢，我有约他出来在这个街头的摊摊去买衣服啊，床单枕头浴物和衣服啊，还有带他喜欢的吃水啊，还有这个蛋糕给他吃，还有帮他呢整理他露宿的地方。在咕咚下了那个他呢就留下这个男儿那个那个我的遗憾。为什么呢？是他是本身是有个小小的心愿，希望可以呢跟妹妹跟还有他的外甥女一起在家里边吃一顿饭。原因是他在之前呢在妹妹结婚的时候他还是坐炉了，所以没办法出来，所以他一直那个心思压在心里边。慈济员呢关怀街友，还是希望大家安他的身，所以我们劝他了早一点找一个可以长期的居住的地方。真的突破他的心房，他说出自己的故事。那么这是急难关怀的部分，那接下来中长期我们对这位街友有什么样的关心计划呢？当然了，做完手术以后，让我们带他去找一个房间。但是因为房东看到他的健康状况很多的房东都不愿意接受他来一个入住，所以我们最后还是在湾角找到一个套房给他。其实一个点就是我们慈济员每个月都在这边去接受套房同一个关怀的定点。这边呢那个洗手间还有厨房虽然跟大家共用的，但是这边还是有人去关照，还有人吸他我们有叫二房东一姐有帮忙都来关怀他看着他，还有给他的协助，非常感恩他。
对，说到这名街友关怀啊，发现是要长期来进行。那现在他终于找到住的地方了。那我们知道说，万里师兄，香港慈济人是长期关怀街友，那要跟街友互动，用台语讲，你要跟他们挂干净。那你平常如何跟街友拉近距离，才会得到他们这样的故事，然后又敞开心胸，跟我们分享他们的一些愿望啊，或是他们的背后的遭遇等等呢？我这一次来讲呢、啊，会比较现实的是，他是岁月安生的时候，有是有这个金钱去用啊，所以我们一个石雄啊，我们就马上帮他去申请一个中元啊，去保津贴啊，还有呢，因为这个香港呢，基友的部分还是要社工帮他去申请的。所以我们呢就帮他申请，但是这个时间比较长，还有呢我们常常会有些刁难他，所以他呢觉得就有点不开心。但是这一次呢不一样了，我们慈济人陪伴他到这边，他建立了社工，有希望他呢给赶快给他去申请一个补贴，我们希望他呢就赶快的去可以拿到一个津贴。对，所以我还有个师兄呢跟我们分享说中一切的就去了就的时候呢就可以出来做志工，也帮其他有需要的人。对，那接下来要怎么鼓励他们？譬如说一些街友，你怎么样跟他们互动，然后赶快让他们站起来，怎么替他们加油打气，您都怎么做呢？我们就会唱歌给他听啊，唱歌一下。可以现场唱一段吗？唱什么歌曲呢？我们好好奇哦。好啊。这首歌是街友之歌，所以我们就每一次我鼓励他的时候都会唱给他听。是，现在可以唱吗？可以，麻烦师兄。好。是际你伴随人生多改变，何惧踏出黑暗深谷，互勉与共贫前推满希望，昼夜无间是你的爱。哇，掌声鼓励！这个听起来，这旋律是台语老歌，应该是掌声响起。那其实有听到这个歌，一定会觉得非常激励人心哦。那么也谢谢师兄带来这段故事的分享，也祝福呢我们关心的基友，他们可以早日走上正轨，有更好的未来。今天谢谢万里师兄，感恩您。感恩。